这是又有看上的小姐姐了，头都上来了。你可咋好啊？你嘴上的血还没擦干净呢，啊，是吧？你嘴上的血还没擦干净呢，你都上这儿看小姐姐了，可是吗？嗯，看我们图喜欢小姐姐，喜欢孩子。中啊，不打扰你在这给他卖萌了啊！来，我把这耗子给你放脚底下。嚯啊！放这儿吧。